好，接下来看到，为了要提升玉里镇的长梁垃圾掩埋场的工作效率，环保署呢是补助了870万元，添购了推土机以及堆高机，另外也补助设置120万元的监控系统。那么中华电信玉里站更是补助了87万元的网路电信的线路，大大提高了垃圾掩埋场的工作效率以及品质。环保署补助870万元给玉里镇长梁垃圾掩埋场一台推土机、堆高机，取代了原有的推土机。旧的推土机早在10年前就不堪使用，所以垃圾掩埋场多年来都是使用怪手来工作，但是效率不太好。今年4月也将机具都运送到掩埋场来使用，工作效率大大的提高。在今年的4月30号哈，顺利已经交货了。那这个机具是从国外进口的，那搭乘海运到我们台湾来。那我们今天刚好是做我们这个新机具的验收。那另外你们也可以看到我们周边的一些工程。那我们也很感谢我们的环保署在去年核定了3000万来整改我们的那个长梁垃圾掩埋场，因为它的容量已经满了。那也为了因应我们台湾的环保署的整改，所以它必须要在我们的地方的那个掩埋场增加新的容量，所以环保署特定核准了3000万，那让我们做我们的那个垃圾场整改的一个工程。另外，环保署也针对监视系统的修复也补助经费，因为去年的一场大火把掩埋场许多硬体设备烧毁，所以补助了120万元的监视系统。去年的9月2号，我们的长梁垃圾掩埋场发生了大火，那导致我们的厂区内的那个监控不足，所以他特地拨了120万，然后加强了我们周边的一个即时监控。而长梁掩埋场民国90年开厂以来到现在，场域内都没有任何的电信线路能够跟外界联系，导致设置的120万元的监控系统无法监看，所以向中华电信玉里站请求协助装设光纤，于是装设了4.7公里的网路。工程款项大约有87万元，也由中华电信来吸收。记者高松松玉镇采访报道。